好，我们现在介绍的是用 Inkscape 来做一个 3D 列印的外框。那么有时候会用到一些需要，假设我们要做一个外形，然后要做一个 Mickey 的饼干好了，那我们需要一个外框或者是粘土的塑形。所以我们可以怎么用？第一个，我们先采用我们的画笔，手绘画线条，请你先画一个，好，用你的手画一个 Mickey 外框。好，假设简单的画，好，把脸画出来，只要画外框就好。好，这样就是一个外框。那你填入一个颜色，填入一个颜色之后，把滑鼠改成选取物件的状况，按下 Ctrl 加 D 再置，好，再置，编辑里面有一个叫再置，好，再置。那我习惯是用 Hotkey Ctrl 加 D， 它会有两个物件。那这物件要做什么？我们先要往下缩，所以在路径里面有一个叫做内缩。我希望它往内缩，缩出一个外框出来，所以 Ctrl 加左边的括号，它会缩进去。好，大概按个十次，然后你换一个颜色，然后再把这两个对齐。好，物件里面有对齐，至中对齐。好，这样我们就产生了一个外面是红色，里面是蓝色。好，记得这里外面跟里面的颜色尽量对比，一个暖色系，一个冷色系。好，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做出一个外框的图形。那把它存起来，另存新档。好，我存成 b.svg 好了。好，存在图片下面。那你回到Tinkercad 这里面，那你就可以用汇入的方式浏览 b.svg， 好，我们刚才画的这一个图，把它汇入。那建议，因为我们这边的图很大，这是一张 A4 的纸，所以你进来的时候，好，你进来的时候建议这个趴数要注意一下。好，我们汇入。好，这样就可以快速的产生一个1公分10mm 哈，1公分高的外框的图形。你直接把它输出成 STL， 或者是直接用 3D 表机印出来，你就拥有一个外框。那如果你觉得不恰当，按 Delete。那我假设要变成15公分，我高一点，希望 1.5 公分。好，我大一点，15%好了。Import 会进来。那这时候你得到的框就大高一点，好，这15公分。好，这样可以很简单快速让你产生一个图形的外框。